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刘牛牛。今天去吃一家韩国烤肉，我看到他们评价那个猪排比我的脸还大，我们一起去尝一尝这家韩国烤肉的味道怎么样吧。这家店是在永兴坊的第1层，从地铁站走过来还是要点距离的。其实这家店它还是一个必吃榜，现在已经坐在位置上了。已经快3点了，这家店的人还是蛮多的。然后刚刚这边倒的是鸡蛋液，这个是玉米粒，比较甜的那种应该是。然后这是送的小吃，这个是土豆泥、豆馅、萝卜，然后还有蔬菜沙拉和豆芽，还有生菜。我已经饿得不行了，先尝一口这个土豆色拉。这个土豆色拉蛮好吃的，给你们也尝一口。这个土豆色拉实在太好吃了，我让他给我拿了2份。这个土豆色拉真的超好吃，也有可能是我饿了，感觉现在吃什么都特别香。菜我已经点好了，点了个辛拉面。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跟我一样，明明可以在家吃的拉面，也要在韩国烧烤店里面点一份。这菜除了年糕之外，其他都已经上了。这个是牛五花，这个就是比我脸还大的猪排，等一下让你们看一下。这个是厚切牛舌，这是我点的泡面。那个是猪的厚切五花肉，我脸还大的猪排。这家店是可以让小哥哥帮忙烤肉的。这个就是1米芝士年糕，小姐姐把1米长的年糕帮我们剪成一段一段的，这样比较方便吃。前面那个小姐姐已经帮我们把年糕那个剪好了，我们先来尝一口这个年糕怎么样？这个年糕特别软烂，吃起来像在吃棉花糖一样，然后这个芝士味特别重，然后又是这个甜辣味的这样一个风格搭配在一起，蛮好吃的。这么好吃的年糕，你们也可以尝一尝。小哥哥说这个玉米可以吃，尝尝这个玉米。好，好甜。这个玉米粒特别甜。现在肉还在烤，先吃点主食。泡面太香了。这个韩国拉面里面还有一个荷包蛋。哦，这个蛋还是蛮烫的。我尽快把这碗面吃完了。这个猪排肉已经烤好了，真的看着特别香，金灿灿的。蘸一下这个烤肉酱吧。先单独尝一下这个猪排。它这个猪排特别香，在肉的表面还可以吃到就是炭火的那种味道。不愧是比我脸大的猪排，真的是确实好吃。把它包起来。包回这个叶子，入口开始就是这个叶子的味道，很独特的味道，然后跟着烤肉一起吃又特别香。不要忘记一定要3连哦，谢谢。现在已经被我吃的只剩下这么一点点，太饿了。这里面还有香菇，
这个鸡蛋液也可以吃的，这看起来应该很好吃，旁边都已经烫出蛋皮来了，应该很香。它这个蛋液还冒着青烟，哦，这好烫，这个确实好好吃。我们再吃一口玉米粒，这个玉米粒也发生车祸了。现在小姐姐在帮我们烤牛五花，看一下这个牛五花蘸这3个酱哪个酱更好吃一点？蘸着烤肉酱。吃下来感觉是蘸着甜辣酱会好吃一点，烤肉酱会有点腻。第2个酱呢是香油跟盐，还有一些芝麻，吃起来会偏咸一点。蘸上这个甜辣酱，感觉味道是刚刚好的，会比较好吃一些。这个牛五花它的肥肉部分比较多，但吃起来就是那种比较香的那种。这个牛舌已经烤好了，然后五花肉我喜欢焦一点的、老一点的，这样吃的更香一点。这个猪五花的油脂出来之后，这个焦焦的感觉很好吃。这个猪五花再让它烤一烤。我们先来尝尝这个薄切牛舌，这个酱看着应该挺清爽解腻的，来尝尝。这个牛舌蛮嫩的，再尝一块。它这个料就是可以吃得出原汁原味的感觉。这个猪肩肉烤得非常香，然后外面的油脂比较多，但这个酱料应该会好一点，可以比较解腻。来尝一下这个厚切五花肉，哇，太香了！这个五花肉入口之后，它这个肥肉部分就飙油，油脂非常香，烤得非常入味。它的五花肉还有一点点骨头，这个脆骨，吃起来很过瘾。最后我们准备把这个蛋液给清了。哎呀，这个蛋液已经非常干了，我觉得这样才是最香的。这个好香哦！它这里还有免费的冰淇淋可以吃。现在已经吃饱喝足了。那么以上视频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。如果有什么好吃的，可以在评论底下留言，然后我去尝一尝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